长期咳嗽、常出气也有可能是抽动症。很多家长呢，一提到抽动症，第一反应呢，可能就是孩子会眨眼睛耸鼻子、扭脖子。那其实呢，这只是对抽动症的一种刻板的印象，并不是所有的抽动症的孩子都会表现出上述比较典型的症状的。那有些孩子的表现呢，其实是会非常隐匿的，那容易被家长忽视，甚至误以为是其他的疾病。那比如说，孩子总觉得自己的鼻子或嗓子不舒服，经常的这种清嗓子，那甚至说感觉嗓子里好像有痰，但是呢，带孩子去了耳鼻喉科、呼吸科，做了一系列检查，都基本上正常的。那吃了药以后呢，也没有见明显的好转。又或者是孩子总是咳嗽，但是呢，这个咳嗽和感冒的咳嗽不太一样，那更像是那种声带发出的声音，甚至被误认为是咳嗽变异性哮喘。那有的孩子呢，也是可能会表现出经常的打嗝，其实呢，这种打嗝呢是肌肉的膈肌的一个抽动所导致的。那还有的孩子呢，就是我刚才说的了，频繁的常出气。那去了心内科，做了心电图、心脏超声、心肌酶，发现没有任何问题。那还有一些孩子呢，可能会表现出吐口水、那舔嘴唇、那抖腿、甩胳膊、鼓肚子。还有的孩子呢是重复的语句，总重复一个词儿或一句话，甚至是秽语骂人等行为。那这些呢都有可能是抽动症的表现。那如果您的孩子有类似的表现，那家长呢一定要多观察，那及时就诊，那避免延误最佳的治疗时机。